我本可以忍受黑暗，如果我不曾见过太阳。然而阳光已是我的荒凉，成为新的荒凉。佳英，从今天开始，只要我们两个人在一起，就是家。你要记住，我会永远的保护你。那我要是不在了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能不在呢？他为什么带着孩子走了那么久，都不跟我联系？如果你会保护他，但你只会丢下他。他死了，是为你而死的。他活着，也是为了你而活的。对不起，依晨。一生只够爱一个人，只需要记住我从前的样子。我是一个丢了妻子的丈夫。